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到中东的局势是愈来愈紧张。以色列初一有针对伊朗伫咧叙利亚大使馆发动空袭，即马伊朗嘛发动大规模的无人机和飞弹攻击来甲以色列报复。虽然大部分拢有互防空系统来炸落来，不过也是有造成以色列12个人受伤，其中一个7岁查某囡仔是重伤咧昏迷。国际社会若对伊朗来谴责，法国、印度、波兰等等的国家嘛有发布旅游的警示。吉普车一直搭火球，一直飞过天顶，最后坠落。为了保护以色列，伫初一空袭伊朗驻叙利亚大使馆，伊朗动员200架无人机甲飞弹，伫13暗时透过各样媒体宣布对以色列发动攻击。伊朗讲有一半的攻击成功拍到目标，佮和以色列南部的内盖夫空军基地重伤。伊朗驻联合国的代表团佮发声明表示，是基于联合国宪章第51条合法防御的规定，回应大使馆受到攻击的案件。当时阵宣布嘛已经结束攻击，警告以色列若是搁还会互因更较严重的反击。ما با این حرکت تونستیم کمی از اون انتقام سختی که می‌خواستیم بگیریم و بگیریم。对此，以色列军方回应，已经把伊朗攻击的99趴拍落来，只有一个军事基地小可损伤，也毋过有12个人因此受伤，其中一名7岁查某囡仔，互哪吒飞弹脆皮拍掉的重伤昏迷，加咧救治。האיום האיראני פגש את העליונות האווירית והטכנולוגית של צה"ל בשילוב קואליציה לוחמת חזקה שיחד יירטו את רובם המכריע של האיומים. יירטנו 99% מהאיומים ששוגרו לשטח מדינת ישראל. 外国媒体报道，这个协助哪吒伊朗攻击的有中东的美军部队，佮飞过约旦的伊朗无人机，嘛互约旦的空军拍落来。而伊朗的报复行为虽然引起国际社会谴责，也毋过美国总统拜登甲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电话会谈，表示无支持，嘛未参加任何以色列针对伊朗的反击行动。对此，纳坦雅胡表示理解，而伊朗的行为嘛互中东的紧张情势升温。法国、印度、波兰这国家是祭出履行示警。荷兰外交部宣布，驻德黑兰的大使馆暂时关闭。英国甲德国是呼吁公民脱离伊朗。另外，各国有航空业者嘛宣布航线要撇开伊朗的领空。公视新闻台宋平益。